欢迎回到华尔街周报节目现场。本周美股再创新高，投资人在等待美联储下周的会议结果以及大选的变化。此时投资人的态度比较观望，该如何做好投资准备？而接下来的操盘重点又是如何？今天节目很高兴再度邀请的是天骄基金管理公司总裁郭亚夫，请他为我们分析一下最新的市场表现。而以下是稍早我们所做的专访内容。今天节目当中很高兴再度邀请到的是天骄基金管理公司总裁郭亚夫先生，请他来分析点评美股市场的最新发展。郭先生你好。郭先生，本周美股市场呢受到了中东局势的影响而出现了震荡走势，首先要请您为我们分析一下本周美股最新表现。本周中东局势不安，国债收益率继续走高，给股市带来一定的压力，但在科技股的推动下，美股整体表现可圈可点，道指和标普500都再创新高，纳指本周最为强劲，罗素2000小盘股指数走势坠落。随着利率的攀升，红利型的公共设施和不动产信托类股普遍疲软。上周五公布的就业数据呢，表现是大幅超出预期，这代表的是美国经济仍然热络吗？对股市来讲，是否算是一个好消息？九月份的非农就业数据一改过去几个月的疲软，出现了六个月来的最大增幅，确实缓解了投资人对市场恶化的担忧。就业增加，消费支出将保持强劲，自然会推动经济的增长，这是有利于股市的一面。但是这份报告也有令人担忧的一面，平均时薪有所增加，这意味着美联储重磅打击的通胀可能反扑，因为企业可能会将这些成本转嫁给消费者，进而推高了物价。最新的数据显示，9月份的核心 CPI 指数意外增长，月度和年度增长均超出预期。虽然还不能表明通胀又要爆发，但在一定程度上增加了市场的不确定性。所以经济热络对股市是好事，但不能太热了以致引发通胀。另外中概股最近表现是大幅的震荡，您是如何看待中概股的？现在还有机会入场吗？在中国政府出台一系列经济措施的推动下，中国和香港股市大幅飙升，中概股指数在短短的两周时间内上涨了近 50%。 作为国家指数，这种涨幅之快，用时之短，在人类金融史上也是罕见的。能不能投资中概股，我个人的建议是轻个股重指数，根据个人的风险承受能力，按照高风险高回收的新兴市场资产来配置中概股，并依照中国未来经济的发展和股市的表现做动态调整。理由如下，其一是现在在美国上市的中国概念股的选项在不断减少，由于近几年中美关系紧张，美国政府采取一系列法规和政策限制对中国的投资，特别是针对有国有企业背景的投资。这些法规包括外国公司问责法案、投资限制与实体清单、外资风险审查现代化法案等等。在这种大环境下，许多中国企业特别是国企选择退市。其二是受华尔街主流关注的中概股公司在减少。我们做过一个研究，在美国主板上市的中概股包括香港公司大约有295家，其中只有56家有华尔街分析师的追踪，占比不到 20%。 也就是说80%以上的中国概念股投资人是无法通过投行或研究机构获得这些远在海外的公司的研报、盈利预期等信息。所以我们建议投资人通过分散风险的指数
来配置中国概念股的敞口，而不是直接投资个股。第三点是，应将中概股视为新兴市场的资产来配置。事实上，机构也是按照新兴市场的敞口来增加中概股的持仓。在中概股大幅上涨这段时间，过去两年表现强劲的印度股市却连连走低，说明机构投资人是腾笼换鸟，卖出了印度资产换成了中国股市资产，而不是整体增加新兴市场的组合总敞口。最后要提醒投资朋友，中概股短期上涨过猛，可能不宜追高，应耐心等待健康回撤或盘整后再启动择机进场。另外，中概股飙升是受经济刺激消息的提振，最终能走多远还要取决于刺激的效果以及实体经济的表现。最后，在选举之前，您是如何建议投资人的？现在该如何操盘？还是以谨慎观望为主吗？总统大选已经进入倒计时，政治的不确定性通常会引发股市的波动，所以诚如主持人所说，在选举前投资人应采取谨慎的策略，比如说将投资组合多元化，既配置风险相对较高的成长类股，也要增加波动相对较低的保守类股。通过这种平衡配置降低风险，在市场变数增加时持有一定比例的现金或流动性资产也是不错的选项，这有助于灵活应对市场的变化。同时，投资人也要关注对两位总统候选人执政政策敏感性的行业。川普支持传统能源和基建，可能利好石油、建材等相关行业，而哈里斯代表的民主党提倡发展清洁能源、可持续基础设施建设，将有利于太阳能、电动充电等等。川普主张去监管，不论是医疗、金融还是科技行业，他都认为应给企业松绑，而哈里斯打的是全民医保，保护消费者、加强监管、反对垄断的牌。所以大药厂、科技巨头、华尔街财团可能更喜欢川普当政，而哈里斯会得到反制药、受监管压力较小的企业的支持。凡此种种，我们在此就不一一列举了。总之，股市或者上述行业板块可能会在随着选情的变化而波动，投资人应密切关注，但不要凭个人对候选人的喜好去押注。选举的不确定性会给市场带来短期的波动，长期而言，投资人还要关注经济的前景和公司盈利增长的潜力。郭先生表示，本周美股市场科技股表现强劲，但是小盘股与公用事业、不动产信托表现疲软。上周新增就业超预期，有利于对经济发展，但投资人也要留意薪资上涨是否会造成通膨的反弹。而对于中概股，郭先生建议投资人要轻个股重指数，短期中概股是已经上涨过猛了，因此他建议投资人切勿追高。至于在选举之前呢，他建议投资人要谨慎操盘，可以持有一些现金，此外也要留意对于选举结果比较敏感的个股，随着大选结果即将出炉，好随时调整手中的持股。好的，以上就是本周华尔街周报节目内容，提供大家做个投资上的建议与参考。祝大家周末愉快，我们下个星期同一时间再会。